现在的媳妇儿也是挺会整活的。我们先来看视频啊。能不能憋出个好歹来？我们看一下网友评论啊。喊声是止住了，命也止住了。这不是游泳私密贴吗？娃儿，搁这吃比巴巴的。警察，死者嘴鼻为什么都带着胶布？媳妇儿，他呼气声太大，我用来治躺呼的。一个男网友说：“禁止男性痛苦娱乐化。”兄弟们，戒烟最有效的方法就是当你想要抽烟的时候，你就来颗棒棒糖，我保证你糖尿病。对，糖尿病，你以后含糖量高的东西别吃了，你糖也别吃，哪有的？兄弟们，这烟还得抽啊！你一抽一，我这是咽炎吗？对，中毒子，以后糖烟就别碰了。糖也不迷信过，我能喝了糖吗？不是你咋合计呢？我说是糖和烟。啊，糖和烟呢？完犊子了，兄弟们！家人们，我找到了戒酒最好的办法，就是喝水。你要是觉得喝水没有味儿，你就来杯咖啡，这小咖啡胡子叔叔。对，刚脆，你补点钙吧。看这黑眼圈，你害死，别喝了。哎呀妈呀！家人们呐，我得补钙了，我得喝点这好东西。这好东西喝完我不得胆固醇太高，是胆固醇太高。那牛奶咖啡暂时别碰了。那牛奶咖啡不唱歌的吗？多少年不出歌了都。我说那是喝的牛奶咖啡啊，你咋合计呢？上排想着糖烟起来。哎呀，又完犊子了，兄弟们！叔儿，你怎么能有梗到这种程度？我们来看一下网友评论啊。哥，不行，进监狱锻炼锻炼，作息规律出来就好很多。戒烟最有效的方法就是进监狱，里面只要犯了烟瘾想闹，马上就有小电棍子来了。吃吧抽吧，我学医的从来不劝，这以后都是资源。一个网友说，戒烟还不简单，嫌抽烟了就跑到加油站待着。你别说，这罐拔的还挺好看的呢。我们看一下网友评论啊。我想要这种，谢谢。我拔罐的话，可能是一身黑桃 A， 恋爱脑专用罐。一个网友说，拔个罐咋还走上桃花运了？一个网友说，给我脑门上吸一个，我怕别人看不出来我恋爱脑。爱你的人即使拔罐也是爱你的模样。一个网友说，我还是做老实的吧，这个回家容易死。看一下网友评论啊，好久没有见过这么蠢的技术流了。阿姨，你上桌你妈不说你吗？大叔真宠，我妈都不带让我上桌的。另一网友说，就说女人不能上桌吃饭吗？阿姨，跟同龄人有话题吗？私密马赛手弟弟，瓦大西娃，给我干哪儿来了？